的爸爸，我的爸爸叫赵平阳，他的头很大。这个人啊，是药厂销售科的科长。当初听了你说的话，厂里才剩了那么多酒卖不出去。这个家本来地方就不大，谁那么好的？要钱没钱，要地方没地方。我的爸爸却因大伤，想到了一个好主意。什么是广告？以前没有，以后也没有吗？春江水暖鸭先知，我们要做就要做第一只敢于下水的鸭子。哎，小马，哎，先生，听说你拍了个广告啊？那得有气质，嗯，有格调，嗯，得有种道法自然、天人合一的。他吹牛。干什么？别蒙我，我可拍过电影。